呀、啊、是鬼子坑，以前呢也叫做鬼子坑。传说啊，是因为空谷中有回音，而且晚上有萤火虫在飞的缘故。鬼火。嗯，不过呢，叫鬼子坑有点太恐怖了，所以就改称为鬼子坑。鬼子坑为什么会变成水土保持教学园区呢？先给你们看张照片。噔，嘿，是秃头山嘛？对呀、啊，其实啊，这张照片就是我们后面这座山以前的样子。啊？怎么会这样啊？因为啊，鬼子坑这边呢，它的土啊，富含了高岭土还有石英砂，是很好做陶瓷还有玻璃的原料，在日治时期啊，大量开采就变成这样子啦。可是这样子一定会土石流吧？没错，在民国66年的维拉台风、啊、就造成了很大的灾害。哎，那这个秃头山是怎么样变成这个绿油油的山呢？哦，来。秃头山掌法的秘密就是这个网状的墙面加紧挡土墙，哎，就是用这个墙来防止土石流。嗯，没错。还有啊，里面这个直深刻土包，刻土包里面呢装载着、啊、排水性良好的砂石，因为砂石有隙缝，所以植物呢就可以这样嘟嘟嘟嘟生长出来啦。哦，所以就是用这样的功法让秃头山能够长头发哦。嗯，对水土保持到底有多重要呢？我们来看看，我们模拟啊，这边是光秃秃的地面，中间呢是有草地的地面，最后呢是有大树的环境。假如说啊，现在遇到下雨的状况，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开水。你们看，现在雨水下来了，很明显呐、啊，这个雨水呢对于光秃秃地面伤害最大。雨水呢直接打到地面，然后把这个地表那些泥沙、啊、全部都带下来了，所以你看那边通通流出来都是那样黄沉沉的泥水，对不对？而这个有草地或是有大树的地面呢，因为啊这些植物啊挡住了这些雨水的攻势，所以泥土呢没有被冲刷下来，而且因为有植物的关系啊，还帮助土壤吸水，对不对？水呢全部都吸到土壤里面了，所以你看看下面一滴水都没有。哎，对呀、啊，所以啊，由此可知呢，保护植物啊、大树的重要性哦。多多种树吧。